大家好，我是李灿，欢迎收看以及收听 Easy Mandarin 中文播客啊。咱们今天继续边走边聊啊，艳阳当空啊，炙热无比啊。还有，说实话，多少还有一点风吹到脸上，我怎么感觉我脸上有点蜘蛛网？好的，咱们今天进入一个主题啊。这个主题呢，其实是因为上个视频有同学在给我留言的时候说，老师你能不能聊一下啊？就现在这个混乱的时代啊，混乱的社会啊，其实主要我觉得肯定是意指这个特朗普啊上台之后引起的种种这个社会的一些连锁的反应。我觉得其实今年啊，当然今年已经是挺混乱的一个年份了。其实事情可能从一开始，就今年之前已经开始了。开端其实在今年之前，不管是关于特朗普的，还是俄乌战争的，还是你看有些地区的这个领导人发疯了啊，大家知道我在说谁了吗？其实我觉得这个时代确实越来越混乱，越来越疯狂。但是你看一下我周围，岁月静好，阳光明媚，鸟儿自由的飞翔，人们在公园里晒着太阳说的就我自己。其实我有时候觉得挺混乱的，很奇怪。我们每天都沉浸在社交媒体里，沉浸在诸多的新闻所营造的一些恐慌的混乱的感觉里，甚至一些焦虑的情绪里。就我今天作为一个普通的中国人去想聊一下，是如何看待这些东西的，我是如何应对这些东西的。其实应对说不上更多是如何对待吧。我觉得这个社会确实挺混乱的，这个时代也挺混乱的，好像这个地球它也生病了很多人说地球这个环境可能出大问题了一年比一年热会出现非常多的问题对，生态方面等等，环境污染等等我记得之前茶叔和我聊天的时候还说过，对未来的设想其实是比较悲观的人和人之间这种信任已经被打破，对不对？各种猜疑、猜忌，国家之间也是如此，谁也不知道是不是会迎来新的世界大战，谁也不知道。但是在现在这样一个不算特别美好的下午但起码天气比较晴好的一个下午，我不会做这些想法的思索，我更宁愿去沉浸在我自己的世界里，沉浸在周围这种平淡的自足的世界里。其实这个就是我想和大家说的，就是我如何对待现今这个当下的如此混乱焦躁的这个世界的一个方法。其实我觉得就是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沉浸在我们目之所及的一方小天地里。说实话，就是每个人的时间是有限的，生活的空间也是有限的，我们的人生经验也是有限的，精力也是有限的。其实我们没有办法获得那么多东西，我们往往会有一种错觉，觉得世界就在我们的脚下，我们只要手伸过去，只要我们眼睛能看到，只要我们脑子能想到，所有东西都能为我们所有。其实不是这个样子的。其实我们人是有非常大的局限性的。其实我们人特别的弱小，其实我们人特别的无助。我们人能做的事情其实微乎其微。我其实有很长一段时间有特别大的感慨，就是我们看历史的时候，就是我看历史的时候，会觉得过往的世界好混乱
怎么成天打打杀杀的？人成天古代人他就一点不爱好和平吗？后来我突然有了另一种感受，就最近我在看一个中篇的一个故事吧，中国民国时期一个作家沈从文的故事，叫《边城》，非常好看啊，非常浓郁的一种美感啊，浓的化不开啊，我特别喜欢。就文字的美啊，节奏的美，故事的美，细节的美，景色的美。最让我吃惊的，这其实所有东西它都发生在1930几年。1930几年的有个故事，作者是1930几年写的一个故事，在这个故事里特别的纯粹、简单的一个爱情，当然它也涉及了人的生离死别等等，但是你会觉得在那方小天地里头，社会如此简单啊，时代好像并没有往前啊，并没有被时代的车轮推着滚滚往前而走，人们还是过着几千年来都未有的一个大变化的这么一个生活。那个地方在哪呢？就在现在湖南省的这个西部，叫湘西啊，离四川比较近的这么一个地方，一个小地方。也是因为这本故事，现在很多人专门会去那个地方旅游，因为那地方有山有水啊，还有一个很有意思的这个建筑物叫吊脚楼，就一半它是在水上的，一半是在地上的，所以它底下估计是有这个柱子撑起来的，所以叫吊脚楼啊，很有意思。我会觉得当时那个时代的中国其实是非常混乱的。读过历史书我会明白，那个时候军阀混战不知道结束了没有，但起码是非常混乱的，贫穷的、落后的，人们的生活也很困苦。我那时候以前就是看那个时代的电视电影啊，或者故事啊之类，会觉得那个时代人们生活应该很困苦、很混乱、很焦虑、不堪。但是看了这篇故事，我突然就觉得，其实可能以前我们都是有一个特别广的角度去看待这个时代、这个世界，所以我们只能看到一个很广的角度的一个事情。其实我记得，就算是日本侵略中国的时候，那个时候中国很多地方它并没有遭受到侵略，那么在那个地方人们的生活可能也并没有太大的变化吧。所以我们不要想当然的以为在当下的人们他们生活就是很糟糕的，就像我们现在不要想当然的以为这整个世界就是在我们的认知里头就是如此的混乱，人们的生活就是如此的焦虑，目标不知道在何方。我觉得不应该如此的去想象这个世界。我们人很容易以偏概全，我们看到一些东西，就推到我们眼前的一些东西之后，我们会做过多的联想，我们会想象啊，其实我们会从一个点，然后把它推广到一个面上去。现在当然这个时代其实很混乱，我觉得最重要的原因就是我们打开了自己的视野，我们看到了更多的东西，我们的认知好像提升了，我们好像每天都像国家领导人一样啊，接收到非常多的讯息、资讯，我们好像在脑子中必须要处理这些东西一样。其实我觉得，不管是现在哪个事件，好像对我的人生并没有特别大的影响。特朗普加关税，禁止国际学生入学，俄乌战争，某地区领导人发疯，对我人生并没有特别大的影响。
甚至说他可能在一个湖水里投下了非常多的大石头，震荡开非常大的波澜，涟漪一圈一圈的荡开，但这些涟漪都没有接触到我，所以对我而言没有什么意义。其实我相信普通人面对这些重大的事件其实也是如此，我们更多的其实还是关注在自己的生活上面。我们的自己的生活，其实我今年活到39岁了，我觉得特别简单。一个人的生活真的特别简单。在小的时候会把这个整个人生呢想象的非常的波澜壮阔啊，想象成一种无限可能的一种方式在你眼前展现开。可是现在人到中年，发现非常简单啊，特别是有了家室有了孩子之后，人生的道路它是比较固定的。但是千百万年来我们人类就是这个样子的，就是一种传承，就是一种人生如寄吧，就是我们好像只是短暂在这个世间停留，就算我们消失了，好像对这个世界的运行也没有重大的影响。那么我们其实也没有必要去做一定要踩在大时代的潮头的这么一个人吧，我们完全可以安安稳稳的过自己的小日子。这个时代或许是非常混乱的，或许是非常糟糕的，但是我们完全可以采用一种方式去应对这个时代，去看待这个时代。其实我最近还有一个非常大的感悟啊，就是我曾经脑子非常混乱，就是我有对自己特别多的这个怀疑和否定。我曾经小的时候特别喜欢看书，看文学类型的书，但是好像发现文学类型的东西吧，它好像受众很窄，所以我就会羡慕那些写出这种大众的商业化作品的这些作家，然后我就想模仿他们，也想写那些东西，但我发现我写不出来那些东西。我的文字的底色其实和他们完全不一样。我曾经有一段时间羞于承认自己是喜欢文学的，我觉得文学好像总是高高在上，总是过分的强调自己对人性的探索呀等等，对不对？好像不够接地气。但是我最近突然之间明白了一个东西，就文学性的写作和一般的商业性的写作最大的区别在哪里？其实就在于你关注的对象。你们可以好好的去看一下，就是大部分的商业化的写作，这些东西其实也可以呈现在很多的电视电影上，你也能看到里面的主角大多数是非常厉害的全能型人才啊，开了金手指啊等等，反正是有了奇遇，一路过关斩将啊，特别厉害。比如说你看现在什么碟中谍啊，应该是最后一部了，对不对？都是一些超人，特别厉害的人。但是文学的本质，它其实关注的是普通人，普通人在这个世界上是如何生活的。我其实觉得我们应对这个世界的一个非常好的方式，看待这个世界非常好的方式，就是把我们自己拉回到普通人的一个角度。我们就是普通人，我们就是过普普通人的生活。那现在突然之间我就明白了，原来我其实想写的东西就是普普通通人的一种生活的一个状态。我当然可以结合进比如说一些我喜欢的一些元素，比如说天马行空的幻想的东西，但是我写的仍旧是一个普通人的一个状态。比如最近我在开始写的一个故事，其实就是以自己小时候为模板的这么一个故事。我觉得越是自己的，越是个人的，它就是越是属于全世界的，因为所有人都有这么一个普普通通的，但是或许有点不一样的童年。我觉得有些东西是共通的，和亲人之间的这个关系，甚至是一种孤独的感觉，甚至还有一些
冒险呐，对不对？还有一些悲伤呢，一些欢乐等等，这些东西都是人性相通的东西。我不需要这个主角变得非常非常厉害，就像哈利波特一样非常厉害，天生就有非常多的能力。我觉得我更喜欢写一种普普通通的人生。其实这个就是我对这个世界的认知。我们都是普普通通的人，我们所处的这个生活空间其实都挺小的。那何妨呢？面对这么混乱的这个时代和社会，或者说就整个世界，我们何妨让自己心静下来，只是过好自己普普通通的平凡的每一天呢，好不好啊？当然呢，话说回来，我还是会去关注一些问题，我觉得挺有意思，我不会让这些问题给扰乱我的心神啊。就是我现在在 Patreon 推出一个服务啊，就是每周会出一个额外视频啊。这视频呢会关于一些更为敏感的话题或更深入的话题啊，比如说啊，台湾和中国何时统一啊？中国大陆何时统一台湾啊？应该这样说啊。大家有没有兴趣啊？何时我其实说不到特别精准，但我觉得现在种种迹象表明啊，给我一些想法吧啊。我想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啊。因为我这个会员好像有7天的这个试用期啊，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啊。那么今天咱们到这儿啊，再见了。